我儿子想要一个多功能文具盒，作为老爸的我立马买了一个。我老婆此时也不服，作为老妈的她也帮着买了一个。接下来我们就对比一下我买的多功能文具盒和我老婆买的多功能文具盒，你更喜欢哪一个？先看我买的这个文具盒，是一个六面的棱柱体，里面有很多机关。我老婆买的这个文具盒很像苹果的耳机 AirPods 14代。看我平时用的耳机，再看它这个文具盒，除了长一点几乎一模一样，都是纯白色，那它后面这个金属的地方也一样，它就缺了一个圆的按钮。打开这里面放了三支笔，我的放了两个耳机。这个笔非常像那个苹果的 iPad 手写笔，只不过上面放了三朵小花花，还是干花类。再看我这个，打开这个盖子，里面有1、2、3、4、5、6，可以放6支普通的铅笔。从笔的数量上来讲，我的肯定赢了，但是从颜值上来讲，肯定有很多小伙伴认为我老婆买这个颜值更高一些，拿着手感更舒服一点。那我就不服了，我的除了笔之外，它中间还有一个橡皮，铅笔写完字之后还可以用橡皮擦一擦。我老婆说我也不服，我的除了笔之外没有橡皮，但是我有一个尺子，功能也是一级棒。我的这个又不服了，我的除了橡皮之外也有一个尺子可以拿出来，是这个透明的尺子，而且我这个除了尺子之外上面还是一个削笔刀，断完了之后打开这个盖子就可以倒铅笔屑。我感觉还是我的更棒一层。我带的这个笔6根全部都是铅笔，我老婆带的这个笔都是圆珠笔，一个红色，一个黑色，一个蓝色。从功能上来讲，我这个功能更多，论颜值上来讲，我老婆这个颜值更胜一筹。这两个文具盒的价格相同，都是30块钱。屏幕前的你认为我买的这个文具盒更值呢，还是我老婆买的这个文具盒更值呢？你更喜欢哪一个？可以在评论中留言。想看下期设计拍摄，我也可以在评论中留言。我们下期再见，拜拜。